台北市清华城新建案获得高达840%的容积率，也让中山区有猛鬼大楼称号的景星大楼挂出了巨幅海报，写下我也要840%容积，让议员表示景星大楼的基准容积有560%，是都更本来就有的容奖标准。反观清华城市重建案根本不能用都更容奖机制，却能够获得840%，让住户争取都更，看板也三度破表。外墙斗大标语我也要840%容积，超吸睛，因为金华城新建案在柯文哲市长任内获得高达840%容奖，让其他人真的好羡慕。北市老宅也自制看板，希望能比照办理。景星大楼坐落在新生北路上，不过去39年就发生了超过30人的死亡意外，让这里红极一时。景星大楼前身时代大饭店，在1984年重大火警意外酿成19人死亡，改名景星大楼后，1996年再发生火警酿成2死，就传闻不断。如今屋龄已经有45年，老旧不堪，实在急需都更。前台对猛鬼大楼来称呼嘛，哈，柯P以前2次选举，我们也很支持他了，觉得我们这栋大楼才真的是应该要840。不怕迷信，低房价、低租金，更看准它具有都更条件，吸引许多投资客出手。不过这里属于商四特，容积率比照商三是560，距离840差得很远，让不少住户兴趣缺缺。它是集合式大楼，它的总户数呢高达309户，土地持分搞不好也才1坪左右。改建大楼，你可能只能换钱，你没有办法换房子。民众想要都更，想要申请多一点的容积奖励，却困难重重。唯独金华城遇到困难，柯文哲都帮他解套。金华城案吵得沸沸扬扬，景星大楼发挥创意，争取权力也要摆脱恶名。记者黄伟成台报道。